这个小猫眼睛已经快疯眼了，是由于用电热毯导致上火了。先用棉或者纱布蘸灭菌水，为什么不用盐水呢？因为盐水刺激比较大，它会不舒服，比较沙挺。先滋润一下，不着急擦，然后轻轻擦，一定要轻轻的，不然弄疼了，它下次就比较抵触了。擦完之后呢，记得擦干，不擦干的话，眼睛周围的毛会比较硬，它也不舒服。这个小猫眼睛已经有些红肿了，要上眼药水，有条件的话晚上也要上，每天多上几次，上完之后吸收一下，搞定。